A seminar demonstrating architectural art in northwest China was given on Thursday to students at the Chinese University of Hong Kong, CUHK, delivered by Zhao Yuanchao, Chief Architect of China Northwest Architecture Design and Research Institute. 赵老师讲的最大的启发对我来说，他提到了就是道法自然和天人合一，说建筑本身就不应该是说孤立的存在，它应该考虑到周边的环境与城市的文化还有传统相结合。我觉得在这个方面对于我们学生来说是很大的启发。在我们祖国的西部，就是它的自然环境是比较相对来讲是比较恶劣的，然后城市化程度也是比较低的，但是它可以在这样的一个环境中依然可以将人文山水结合。那么在香港这样一个就是可能相对来讲自然条件比较好，它也本身有一些河流海洋这样的一个环境，就是我觉得我们确实是可以从中借鉴，然后做到更多的。香港一直就是一个中外交流的中心城市，也一直是我们的文化也是非常强的，在过去十多年20年，所以当然在未来我们与内地的合作会越来越多，所以在这一方面呢，好像今天的那些交流会呢，我们会很欢迎。